郭碧婷、向佐合体参加综艺节目，首次曝光了他们的婚礼现场。在萧敬腾的歌声中，郭碧婷挽着郭爸爸的手走向向佐，两人深情对视，互相许下共度一生的承诺。向太更是动情献上祝福，希望两人可以互相包容，将夫妻相处之道传承下去，祝福葵花夫妇。非凡娱乐